今天我的手抓饼铁锅就到了，今天我们先去县城拿鸡腿，争取过2天就出摊。去县城一趟也挺远的，今天在家没事干，我们先去进点货。二哥二嫂又陪我们去，每次都跟你们去玩。就我们2个自己去太无聊了，大家一起去好玩一点。从我们家这里去到县城60多公里呢，挺远的。今天我们去县城要选好货源，多看几家。对，有二哥在我就不用开车了，二哥技术好一点。到半路上高速了，上高速快一点。看我们这里高速路都是隧道的多。我们到了，下车吧。我都有点晕车了。这地下室好黑啊，先把洋洋背起来。又到县城玩了啊，好开心啊！我们又到批发市场了，今天要多看几家。这里面还是个菜市场呢，大菜市场。前面这里有一家，去问一下。这个鸡腿，再看一下鸡柳、鸡排这些，问一下一包多少。前面还有一家，再去看一下。135，多少斤呀？好像是20斤。再看一下香肠、肉肠这些。上次我们来买鸡腿，1箱是150，这次我们跟老板讲价了，1箱135，减了15块啊。逛来逛去还是去上次那一家买，先买5箱，还有一包肉肠，先拿去试一下。装车第一次先拿5箱，怕一会儿拿太多了卖不出去。小林再来买一点辣椒面，尝一下哪种好吃一点，要中辣的就行了吧？给我尝一下。看那个微辣。这边有点辣，哎呀，这个吧。你跟二嫂就是个吃货，吃黄瓜。这个是青瓜，也挺好吃的。尝辣椒面尝的我嘴巴辣完，吃一个青瓜解渴。回家喽。到家了，我们拿鸡腿去放大哥他们那边的冰柜。刚才我们到镇上还拿了这么多快递，这些全都是摆摊要用到的工具，基本上都到齐了，就剩我的那个手抓饼铁锅要明天才到。哎，这么多，这回猴哥是真的下血本了，要当老板了。要加油干。我们先拆这个最大的。我买的折叠桌，够用了，这么大。它还没有打开。我的手抓饼摆摊的时候还是需要这个折叠桌的。这个颜色好不好看？好看。今天开箱视频了，都由你来开。看我的铲刀。不错不错。这样轻轻轻。还有这个抓饼的夹子。看我手抓饼的沙拉酱跟番茄酱。先用这么多。还挣了2个挤压瓶。这是什么快递？都烂成这样子了。我的喇叭。哦，买鸡腿。这回不是买煎粉了，是买鸡腿。这样子。明后天我们出摊，你就可以录音了。这个是小林烤鸡腿的袋子。烤鸡腿。还有一次性小袋子。我买的。你买的。这个是我手抓饼的广告。哦，我看一下。看。反了。看。手抓饼。好不好看？好吃不腻。我手抓饼的广告都弄好了，小林的他还不知道要怎么写。坏了。我们没有小冰箱，买保温箱应该也可以的。可以的，这么冷的天气。要装火腿肠、装鸡柳、装手抓饼那些，这么多也够装吧。拆完了，基本上没有什么东西了，就剩我弄手抓饼的那个铁锅，剩下的就交给小林处理了。看外面都天黑了。这次出血有点大，要记一下账，看下多久能回本。要坚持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